梵蒂冈电台讯，教宗方济各3月17日中午时分在梵蒂冈圣马尔大之家接见了阿根廷总统克里斯蒂娜·费尔南德斯女士以及为数众多的代表团。阿根廷总统在教宗当选博多禄继承人满1周年的机会上拜访教宗，目的是问候和祝贺教宗，并向他表达阿根廷人对他的爱戴。教宗首先与全体代表团会晤，之后与克里斯蒂娜·费尔南德斯总统单独会谈。